是佩奇，这是我的弟弟乔治，这是我的妈妈，这是我的爸爸，小猪佩奇，陆小姐的直升机。佩奇和他的家人来到了夏日游园会。看，那里有救援交通工具的展示。狗爷爷展示的是他的拖车。我的拖车发出的声音是这样的。羊妈妈展示的是他的消防车。消防车发出的声音是这样的。还有兔小姐展示的是救援直升机。我的直升机发出的声音是这样的。直升机后退，直升机后退。哦，你们想坐上去飞一圈吗？是的，谢谢你。好吧，上来吧。哦，糟糕，已经没有我的位子了。没关系，我在地上看就行了。猪爸爸不喜欢那么高。哦，我们要飞上天空了。是的，它可以垂直往上升。哦，它也可以垂直下降。它还可以翻跟头呢。哇哦！可怜的爸爸，他做过了好玩的事儿。是啊，可怜的猪爸爸。一个冰淇淋，谢谢。嗯，味道真不错。我们差不多该降落了吧？紧急情况！紧急情况！紧急呼叫救援直升机！好，马上就到。你们真幸运，我们要去执行任务了。公牛先生正在挖路。哦，你们好啊，兔小姐，我们有根很大的金属管需要你帮忙提起来。好的，公牛先生，你要怎么把那根大管子提起来？用我的大磁铁。太棒了！那你要怎么处理这根管子呢？这个我也不太确定。我知道了，我就放在这儿吧。这样别人就会很轻松地找到他了。现在我可以送你们回家了。那么爸爸怎么办呢？你好哦，猪爸爸，你可以自己一个人回家吗？兔小姐会顺路送我们回家的。好的。爸爸，爸爸，我们一会儿往上飞，一会儿往下，还绕着圈飞呢。哦哦，太遗憾了，我竟然都错过了。一会儿家里见。谁把这根管子放在这儿的？我知道了，我可以绕路走。嗯，这路上到处是泥。加油啊，开过去！猪爸爸，我还要回家呢。猪爸爸被困住了。我可以叫狗爷爷，让他用拖车来救我。你好，这里是修车厂。我被困在泥里了，能不能麻烦你来帮我一下？对不起，猪爸爸，我在搬一根巨大的金属管子，不知道是谁把它放在路中间了。我帮你转给下一个负责救援的人吧。你好，这里是消防队。我被卡在泥里了，你能来救我吗？对不起，猪爸爸，我现在正在救一只跑到树上的乌龟呢。不要动啊，小土豆，我真的是不明白你为什么那么喜欢爬树，你可是一只乌龟啊。别担心，猪爸爸，我帮你转给我们负责最高救援级别的人。这是什么声音？我飞起来了。兔小姐的直升机把猪爸爸给救了出来。太棒了，爸爸真是太幸运了，他最后还是坐上了直升机。我们要给他演示一下直升机能干什么吗？好的。它可以垂直升高。哇哦！它还可以垂直下降。哇哦！它还可以像这样翻跟头。哇哦！每个人都喜欢坐兔小姐的直升机飞上飞下，转着圈飞。